火焰克星消防车。厂长，这火太大了，我们根本拿它没办法呀！完了，全完了，这次真要破产了！轰轰龙，啾啾龙，快来！博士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有工厂着火了，你们赶紧去帮忙灭火，快！收到。好了，我们赶快去救火吧！超级汽车救援队变身！我是轰轰龙，超级汽车救援队变身！我是啾啾龙，出发！消防车来了，这次终于有救了！大家放心，这儿就交给我们吧。谢谢超级救援队，这次就靠你们了。轰轰龙，快看，火变小了，我们马上就要成功了。我们再加把劲儿。哦，不好，大家快跑！看来必须得进去灭火才行。这里面也太危险了，还会爆炸，谁敢进去啊？别担心，我有办法。我已把超级消防车的信息发到手表上了。收到，龟博士。超级消防车变身。接下来就看我的吧。终于结束了。这次多亏了超级救援队，不然我就真的要损失惨重了。嘿嘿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，而且这次全靠超级消防车。小事一桩。那我们该说再见了。再见，超级救援队。我是轰轰龙，我是啾啾龙，我们是超级汽车救援队。